有一个姓纪的查甫人哦，伫台北车头的捷运站，甲一个查某人讲，伊的钱袋啊碰见咯，无钱通坐车，要借1000块。这个查某人真好心，就去领钱借伊，也毋过愈想愈毋对，佮赶紧去报案。警方调查嘛发现讲，这个查甫人哦是定定伫车头甲人借钱。警方已经抓到人，伊早起做上班咯。 他钱包不见，他没有钱搭车回高雄，就想说，那他可能真的需要。这个查某人雄雄讲讲，找警方斗3工。伊讲1点钟进前，伊伫咧捷运站内底，去互一个青婚的查甫人查落来，开嘴头一句就是讲伊无钱买车票。查这个电话，发现有人是跟我一样状况，他是被诈骗。这个查某人甲伊斗3工，互伊1000块，事后是愈想愈无对同。警方顺线调查。 过当天7月初2，伫咧台北车头捷运站案发的地点附近，当场抓到人。你昨天是不是跟人家借钱？有啊。这个涉案38岁姓纪的查甫人，伊讲伊是咧做食的，伊曾在伫咧台北车头捷运站落趖。这种借钱的行为已经毋是头一摆发生。警方初步清查，至少有4届，而且每一届摕过手的有的是300块，嘛有甲1000块的。他犯案很多次了，他使用技能就是假借说他要借车钱回高雄。 然后向民众借车资1000元。嫌犯红抓到了后，承认讲，伊就是要共诈骗，讲伊无钱，利用民众的爱心四价借钱，留伊的姓甲手机啊，互受害者袂怀疑，即个去互伊诈欺的罪嫌来侦办。如果不多的话，就没什么关系，可能借个车费而已。就会觉得好像是会就诈骗之类的，就不会借这样。拄到青婚人开喙就要借钱，民众敢有要借，看法是无啥共款。 不过警方提醒，若感觉情形无啥对同，就要随报案，而且嘛毋免家己出钱，因为坐车若袂记你trả钱，捷运的柜台会当斗3工，嘛会当先坐车了后才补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